欢迎来到星星频道，请点击订阅并关注，获取最新资讯。杨幂狐妖财报出炉，血扑还能赚钱原因现实，刘诗诗诚意被害惨。进入8月下半程，2024年的暑期影视市场已步入尾声。相较于去年同期，多部爆款剧集齐发，激烈争抢观众眼球的场景，今年的暑期剧集却显得颇为沉寂。杨紫所主演的《长相思2》的口碑大幅下降，实际表现与预期相去甚远。而谭松韵的《你比星光美丽》和首季口碑大热的《唐朝诡事之西航》并未如预期大放异彩。纵观整个暑期档，严格意义上并没有产生一部真正意义上的爆款剧集。确实，与往常各大平台偏好将顶级古装偶像剧放在暑期档播出不同，今年包括《与凤航》、《墨雨云间》以及《狐妖小红娘》月红篇等重量级剧作，选择了避开暑期，提早与观众见面。然而，在多方比较中，不论哪个剧集扑街都显得相当尴尬。其中，杨幂与龚俊主演的《狐妖》遭受了最为猛烈的嘲讽。大家都知道，《狐妖》基于知名动漫打造，本身就具备庞大的 IP 基础和一定的知名度，再加上龚俊和杨幂两位高人气的顶流艺人坐镇，该剧还汇聚了张凌赫、陈都灵、郭晓婷、魏哲鸣等一众流量明星，演员阵容可谓强大无比。在播出前，很多人都对这部剧寄予厚望，甚至认为其成绩会超越赵丽颖主演的《与凤航》。然而，正如俗语所说，希望越大，失望也越大。《狐妖小红娘》月红篇一经播出，便遭遇了口碑与热度的双重滑铁卢。从剧情改编、演员演技到整体造型设计，无一幸免地受到了观众的吐槽。最终，该剧每集的播放量仅仅停留在千万级别，不仅被同期的网络剧轻松超越，其不受待见的程度由此可见一斑。作为该剧的主演，杨幂和龚俊也因此遭受了最为严厉的评价。毕竟，龚俊在《山河令》之后，先是与迪丽热巴合作的《安乐传》遭遇滑铁卢，紧接着搭档杨幂主演的《狐妖》也未达到预期的点击量，而杨幂主演的《哈尔滨1944》状态也遭到了批评。电影《一顿火锅》仅上映3天就紧急撤档，随后即改为线上播放。《狐妖》无疑成了他寻求业绩回升的重要依托，结果却直接经历了3连扑。8月23日，平台公布了最新财报，其中明确指出由杨幂与龚俊主演的《狐妖小红娘》月红篇成绩斐然，创造了新的收入高峰。这一消息迅速登上了热搜。对于很多网友而言，这部剧集结了如此豪华的演员阵容，片酬自然天价，但最终呈现出的效果却不尽人意。按照常理，他们应该遭受重大的经济损失才对。确实如此，按照常理来说应该是这样。但根据平台的表述，狐妖的收入创下历史新高。这里强调的是原创剧集 IP 授权带来的收益。也就是说，狐妖尽管后续的播出效果不佳，但它在前期的招商活动中赚得盆满钵满。换句话说，平台以剧集的 IP 授权方式与品牌开展联动营销，或是进行广告推广，从而获得了收益，而实际上受损的可能是广告商和赞助商。显然，《狐妖小红娘》月红篇能在收视不佳的情况下，仍能创造平台的历史最高收入，这一切都归功于观众对于杨幂和龚俊两位顶流艺人的信任与期待，他们的招商能力起到了至关重要的作用。但这并不能说明这部剧的播出效果良好，也未必能让赞助商从中获益，这是市场的真实反应。常说今日留一线，他日好相见，尽管《狐妖月红篇》能够带来收入，但其播放质量不佳的事实已成定局。后续的竹叶篇和王权篇若想再利用演员资源成功招商，难度将十分巨大，
刘诗诗和程毅就因此遭受了重创。对此，小伙伴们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，和大家一起分享讨论吧。